一位在日本的中国留学生网红最近抛出跟朋友在广岛吃拉面的影片，两个人在片中提到广岛过去被二战的时候投下了原子弹的历史，却语带戏谑，甚至还说对这样的事情无法同情，而且这两个人还在日本念书，拿下了广岛的和平文化奖学金。影片被翻译成日文之后，日本网友很气哦，连当地的市议员都转贴影片，表示对这两个人怎么拿到奖学金的，必须要进行调查。我要去吃一家广岛名物大蛋拉面。两位中国留学生在日本广岛拍摄实际时，竟口出狂言，引起网友挞伐。可以来吃一次庆祝一下啊！毕竟大蛋无门，除了广岛也没有了吧？1945年，美国在日本广岛及长崎投下两颗原子弹，结束二战，原爆造成当地人好几代的创伤。而两位留学生日前在个人频道上分享拉面实际，影片中竟然嘲弄这段历史。他们对这些事情的真相不太了解，在广岛人民心目当中，他们总是认为自己只是一个被爆者，只是个受害者。在参观博物馆的时候，好多衣服啊什么的啊，都是童装，小孩儿、警察队员都是小孩儿，全是小孩儿，看着确实是挺可怜，但是咱们好像没有那种心情，就同情不起来的感觉，是吧？没法同情。这番话让网友不分国籍直喊遣返。中国留学生还表明，两人都是广岛留学生奖学金得主。有日本网友气得寄信要求停止发放，但似乎有一人已经毕业归国。事件更引起广岛市议员关注，表示将进行调查。核兵器を使用することのリスクを直視していただきたい。アメリカと中国が互いに軍事施設などを攻撃、合わせて24発もの核兵器が使用されることになっています。これによる直接の死者数は260万人と推定されました。而7日、長崎大学核武研究中心就提出模拟数据，表示若有地区性的核武冲突，很可能在数天甚至数小时内就发展成全球性核子大战。无论如何，应避免动用核武。而面临全球地缘动荡之际，人们或许也更该尊重逝者，汲取历史教训。三立新闻林彦涵报道。